派一群老人来看日出吗？来这边这一排老人打个招呼。嗨，哎，都看不到脸哎，对不起。这是王琦泡泡配景跟 Alan。哎呀，水晶你把它跳掉了。啊，对不起，水晶，对不起。那边是老人，好在我没有做。有一个自以为不是老人的 Dino。是遗憾，你被害什么？我们现在准备要看那个日出，现在又来了一位老人，是谁？这是学弟，全翔是不是？还是明翔啊？对不起，是给他叫错。